Hello, everybody. 我是木木，欢迎大家收听今天的早安英文。今天呢，木木老师又来给大家推荐好听的歌曲了。今天这首歌呢，叫做《Lemon Tree》，它是 Fool's Garden 愚人花园在1996年唱的这个乡村歌曲。我相信，就是大家对这首歌应该是不陌生的，因为呢，有特别多人翻唱。据说呢，这首 Lemon Tree 是写的一位大男孩在一个下着太阳雨的星期天啊。什么叫做太阳雨呢？在我的理解就是一阵暴雨，对吧？那可能太阳雨说出来比较好听啊，在下午啊等着他的女朋友。歌曲呢就将这个等人时的焦虑不安呐、以及胡思乱想的心情表现得淋漓尽致。当然啦，这也是一首曲调很小清新的歌。谁说60年代就没有小清新了，现在都觉得是夏日里的一丝清凉。听到前奏的时候呢，也会不经意的跟着抖腿和摆头。让我们在这个立秋之际抓住夏日的小尾巴，一起来一首 Lemon Tree。 欢迎大家点赞订阅我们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更新提醒啦。另外，本节课的笔记也给大家准备好了，在视频简介或评论区即可领取哦。好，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这个 Lemon Tree 里面的这个歌词。 I'm sitting here in a boring room. 我坐在这个毫无生气的房间里。为什么会这么没有生气呢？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句歌词。 It's just another raining Sunday afternoon.又是一个阴雨绵绵的周日的下午啊，外面下着雨啊，屋子里当然就很闷啦。 I'm wasting my time, I got nothing to do. 我无所事事，我感觉自己在浪费自己的时间，消磨自己的时间。 Waste 它的意思呢就是指的浪费。 I'm hanging around, I'm waiting for you. 我坐立难安，我四处徘徊。为什么呢？就是在等着你的召唤呢，等着你的到来。 Waiting for you, 等着你。 Waiting for someone, 就是等着谁啦。 But nothing ever happens, and I wonder. 但是呢，你终究还没有来，终究还是没有到来，只剩下我一个人，这让我很郁闷呢。在这里 wonder 就是它的本意是我很好奇的意思。大家想不想继续听一下这个 Lemon Tree 的故事呢？如果你想查看更多的英文学习笔记和英文学习资讯，欢迎大家微信和微博搜索关注早安英文。好，咱们来继续赏析一下这里面的歌词啊。 I'm driving around in my car. 我开着车啊四处游荡，在这里面都是一个进行时的状态啊。 I'm driving too fast, I'm driving too far. 我开得又快，我开得又远，我想尽快地离开这个地方，可能是一个伤心之地。然后 I like to change my point of view. 我想情愿转移我的注意力，转移我的观点。在这里这个 point 和 of 出现了连读，就是 point of. I feel so lonely, I'm waiting for you. 只因为我感到如此的孤独啊，因为我在等着你的到来呀，你怎么还不出现呢？But nothing ever happens. 但是终究啊 And I wonder. 但是终究就是你还是没有出现，所以呢我还是这么的郁闷。好，现在呢又到了这首歌的这个副歌部分。 I wonder how, I wonder why. 我不知所措，我不明所以。这个地方就是觉得自己有点委屈，有点无奈。 Yesterday you told me about the blue blue sky.分明啊，就是在不久前你还和我讨论过美好的天气呢。所以在这里这个 blue sky 指的就是好天气。你想想啊，蓝色的天空，天气肯定不错啦。 And all that I can see is just a yellow lemon tree. 如今啊，在我眼前我只能看见一株金黄的柠檬树了，什么都看不见了啊。所以可能这首歌的名字就叫做 lemon tree。 然后呢， I'm turning my headUp and down, 我上上下下的摇晃着我的脑袋啊。这首歌把这个小故事描绘的还挺形象的。你想想，在等人的时候，是不是会东张西望啊？看一下这个来了没，来了没，对不对 ？I'm turning around. 我摇啊摇啊，晃呀晃呀，一遍又一遍，一圈又一圈。And all that I can see is just another lemon tree.
但是如今啊，在我眼前的不过只是另外一株金黄的柠檬树而已了，你呢还是没有出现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人的心理发生了一个怎么样的变化。 I'm sitting here, I miss the power. 我坐在这里感觉自己已经失去了所有的力量，已经精疲力尽了。 I like to go out, taking a shower. 我情愿去冲个凉啊，洗个澡，也不想在这里等了。 But there's a heavy cloud inside my head. 但是呢，我的脑袋真的是又昏又沉，感觉特别特别的重。 I feel so tired.Put myself into it. 于是呢，我只好心力交瘁地瘫在床上了。Put myself into bed. 啊，在这里很形象，就把自己放倒在床上了。Where nothing ever happens, and I wonder. 你终究呢，还是没有来，只剩下我这一个人在这里，这让我非常的郁闷。Isolation is no good for me. 自我封闭是一个没有益处的事情。在这里，一个单词叫做Isolation 它的意思就是隔离。 I-S-O-L-A-T-I-O-N Isolation I don't want to sit on a lemon tree. 如此的孤独，我真的不想啊，就是坐在这棵柠檬树的前面，显得自己特别的孤独，特别的无助。 I'm stepping around in a desert of joy.我像是在这个快乐的沙漠里一般四处的游走啊。我们要注意一下两个单词 desert 它的意思就是这个沙漠， desert 呢它就是指甜点，所以不要弄混了，不要说吃沙漠，我们都是吃 desert 吃甜点，走在 desert 走在沙漠里。 Baby anyhow I'll get another toy. 亲爱的，无论如何呢，我都可能寻找到其他的爱啊，在这里呢 another toy 他居然是说的玩具是他另外的爱，这一点我非常的不认同。 And everything will happen and you'll wonder 那个时候我所期待的都将会发生，而你郁闷的就是你了。怎么觉得这首歌一点腹黑呢？ Anyway, I like the song 啊，不管怎么样呢，这是一首好歌，希望大家可以反复观看啦。同时，本节课的笔记也给大家准备好了，在视频简介或评论区即可领取哦。